女孩经常听到车底有异响，当爬到下面检查时，竟然看到了不干净的东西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钱哥说电影，今天说一部国外惊悚短片《车魂》。女主小美刚毕业不久，为了上班方便，就跟车行买了辆二手车。刚开始车的性能一切正常，然而从昨天开始，她经常听到车底有异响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她将车开到了修理厂。修车师傅仔细检查后，并没有发现问题。既然不是零件的问题，那一定是撞邪了。于是找来小帅帮忙。小帅也是这里的修理工，他围着车仔细看了一圈，发现车头有撞过的痕迹。随后捂住右眼朝车底看去，他问小美这辆车是不是撞死过人。小美一听就跟他急了，这可是新车。不过他心里也在打鼓，毕竟是二手车，天知道上一个车主发生过什么事儿。紧接着小帅通过车行找到了前车主，车上小帅说出了他在车底看到的东西，是个女人的鬼魂紧紧地吸附在车底，刹车会动和车里的异响也是他搞的鬼。不过小美不用害怕，女鬼是车下亡魂，只会捉弄车，不会伤人。随后小帅告诉他，人之所以不能在高空和水里长时间生存，就是因为我们要不断吸取大地的灵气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接地气。而我们每个人的肚脐都有一股气与地面相连，就像婴儿在母亲肚里的脐带一样，只要人活着，就不断地从地面吸取灵气。人一旦往生，灵魂就会被吸回地面，而那些被车撞的人，气和灵魂是被强制切断的，所以导致他们的灵魂无法被地面吸收，只能躲在车下面做个游魂。为了将车底女鬼送走，他们找到了前车主。不过想要送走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儿，他们必须重新回到案发地，以同样的速度和角度，真实的还原一次当时撞击的过程。只有这样才能帮女鬼接回地气，进入轮回，所以太快太慢都不行。可是当时前车主喝了很多酒，只记得是100多迈，根本不记得具体速度。此时地上飘着被切断的灵气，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小美发动汽车，小帅则用左眼观察着地上灵气的位置。为了将女鬼尽快送走，他们一遍一遍的尝试，速度从120、140一直上升到160，始终还是与地面的灵气连接不上。最后直接将速度提到180，果然这次有效，车辆一阵抖动，他们成功了。女鬼愤怒地看着前车主，她虽然看不到，仿佛已经感应到了，赶忙跪在地上，一个劲儿地向女孩磕头道歉。最终女鬼原谅了她，化作尘烟消失了。第二天又一辆事故车被送到了修理厂，这次的事故更加严重。小帅发觉不对劲儿，趴在下面一看，车底密密麻麻吸附着4、5个鬼魂。故事到此也结束了。车魂是根据马国真实发生的灵异事件改编而成，故事虽短，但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关注钱哥说电影，我们下期见。